你可以用巧克力乳霜，可以吃巧克力呢，其实它就吃哦，它其实可以舔到没关系。哎呀，好奇怪哦，奇怪哦。我现在拿这个是磨砂膏哦，然后呢，它还有一个是乳霜。我们来擦乳霜好了，好，巧克力口味的吗？都是巧克力，是要擦哪里？哦，是焦糖巧克力吗？那个牌子吗？唯一这黑最好舔的就是奶奶啦，擦你奶奶。现在不方便，现在不方便，怎么会呢？牌子现在在日本超红，真的吗？是的。还问说要擦哪？好了，为什么要擦巧克力？因为巧克力里面有一个很甜的，浓很浓的巧克力，好像奶昔。巧克力是他们家最经典的，对啊，他们就可以吃。不是，你知道巧克力可以呢，我是巧克力啊，巧克力啊，好像冰淇淋的味道，对啊，好像那 Oreo 冰沙那种感觉，很想吃。没有，男生就会想啊，真的可以擦哦。没有，我们主要是利用它的味道去刺激他大脑里面的那个多巴胺，因为巧克力里面的那个成分是可以，而且会开心，对，多巴胺。不是玫瑰吗？没有，巧克力，巧克力哦，这个就可以呢，去增加他的兴趣，去挑起他的欲望。但是如果你发现你爱的你暧昧的那一个对象呢，比如说他喜欢都是一些性感的女星，或者他的理想的另一半都是比较 sexy 一点的，就不能用巧克力，你就不能用巧克力，你要用什么呢？什么？麻辣火锅。哎呀，这个呢是球力的味道，安全力的球力，球力什么味道？球力的味道是它其实是一点薰衣草带香草，你们可以闻闻看，闻了就想睡了。很多小孩，对，小孩的味道，什么味道？七个奶娃，七个奶因为他们觉得安吉丽娜·裘丽版就是一个很性感的女人，很香，对不对？已经开始有女人的味道，舒服的味道。你们也可以来闻闻看，就是闻到就想睡。刚闻的巧克力，真有一点就是很熟龄的性感，它就是一点比较熟一点的女生，对。所以安吉丽娜·裘丽就说，很像一个甜点的感觉，我也觉得太甜了。他说他是呢，擦了这个味道之后呢，就像身上有一层隐形的印记，隐形的刺青，你那个味道就不会掉了，人家就会一直记得。还有另外一种，就是我们用味道啊、触觉来满足它，对不对？现在我们用视觉来满足它。它有，它有，有有，脱掉了。在他还没脱掉之前，还不能那么快。对对，还没那么快。对，没有从视觉来满足他，就是呢，让你身上闪闪发光。这是什么？他就加了金薄的乳霜。金薄，金薄，金薄啊！哎，真的有发光。对啊，你看我一插上去之后，哇，高两只脚。哎，真的。可是我有金薄，有亮，有金薄，哎，不金薄啦，而且它是可以吃的金薄。真的，所以。23K 金中毒，不用卸妆啊，它是食用金箔，所以吃下去没关系的。你看，它就直接马上瞬间发光，穿锁骨，哦，多好，聪明哦，果然有经验，对，有没有？所以就可以利用呢，还有吧，锁骨，哦，有。在这不算不太明显，有，他要很用力的盯。你看他这样擦，哎有哎，有了，他还是有锁骨的啦，有，对啊，极品，所以就可以利用这些不同的身体的保养品，让你呢去吸引你的另一半。勾引暧昧对象，选对如意很重要，视觉、触觉、味觉一样都不能少，这样的性感讯号，好想来个不经意的肢体接触啊。